前面在唱的时候情绪上多一点点啊，叹气的感觉多一点点，气声可以多一点点，叹下来你看，这一刻心坠落在红尘，是不慌不忙轻轻的去唱的，对不对？不用去把它说得很大声。很多人在唱歌的时候他可能就会唱，这一刻心坠落在红尘，有没有这样唱的？这样唱歌的话他就没有表达出对歌曲的理解和歌曲的情感，明白没有？所以我们自己在唱的时候你看，这一刻心坠落在红尘，轻轻的去，这一刻心坠落在红尘。对，第一句会了没有？会了的打会了，我们来第二句了啊。或许只为跟你能相逢，或许只指这个地方要换气，或许只为跟你能相逢。对，然后再走，曾用一个换气，曾用一个轻轻的转身，轻轻的唱，曾用一个轻轻的转身，相约归来有谁在等，回首醉多么过于心疼，说好只手相伴到一生，你看，说好只说好只甩开，说好只手相伴到一生，几年华错付了永恒，夕阳西下独留一脸残梦。你们觉得第八句难不难啊？第八句啊，第八句难不难？夕阳西下独留一脸残梦。好，我们继续往后面细细用上。哦，我的琴声你若懂，走。哦，我的琴声你若懂，又怎会给无言的伤痛？一见爱是浓，再见已不同，不见岁月幸福的颜容。第二段，哦，我的琴声你若懂，怎会没有丝丝的感动？走，怎会没有丝丝的感动？叹气，来到这寒冬，叹气下来，来到这寒冬，跟寂寞相拥，跟寂寞相拥，让思念又再放起云。